大佛典首楞严经卷5。阿难白佛言：世尊，如来虽说第二义文，今观世间解结之人，若不知其所觉之源，我信是人，将不能解。世尊，我及会中有学声闻，亦复如是，将无数罪以诸无明，故灭故生，虽得如是多闻善经，名为出家，有戒律呢，为愿大慈，爱悯沉溺。今日身心分合实见，将何明解？亦令未来苦难众生得免轮回。不落三有，作是义，普及大众，五体投地，五类巧成，诸佛如来无上开示。尔时世尊爱悯阿难，及诸会中诸有学者，亦为未来一切众生，为出世因作将来眼，以严符弹指金刚手，摩阿难等，即时十方普佛世界，六种震动。微尘如来自世界者，各有宝光将其定出，其光同时于彼世界。来其他人观如来等，是诸大众得闻情有，以是阿难及诸大众，具闻十方微尘如来，亦口同音。故阿难言：善哉阿难，你若识知故生无明，使你轮转生死结尽，为你略尽经无他物，你复欲知无上菩提，令你速证安乐解脱，寂静妙常，亦你略尽竟非他物。复告阿难：今尘当缘，白脱无利，色性虚妄，犹如空花。阿难，有尘法知，因今有相，相见无性，当于高楼。是故你今知见立知，即无明本，知见无见，死即涅槃，无漏真净。分合实中敬容他物，尔时世尊欲中宣此义，离说偈言：今生有余空，原生故如幻，无为无起灭，不实如空花。言妄显自真，妄真当良妄，又非真非真，分合见所见，中间无实性。是故欲教如结解当所因，圣凡无离路，离观高中性，空有离故非，迷门即无明，法明并解脱，解结因次第，略解一亦亡。今选择圆通，入流成正觉，多罗未色色，习气成破流。真非真，恐迷，我常不开眼，自心处自心，非幻成幻法，不处
无非犯，非犯尚不胜。幻法混合力，是名妙莲花。金刚王宝觉，如幻三摩提。弹指超无学，此阿毗达摩，十方薄伽梵。一路涅槃门，伊是阿难及诸大众，闻佛如来无上智慧，祇夜伽陀杂流经营，妙理清澈，心目开明，探味真有。阿难合掌顶礼白佛，五金闻佛无野大悲。成净妙常真实法句，心由密达略解一盲，所结论处，归对大慈在悯是会及于将来，是法音说定果。即时如来以sư子座，正涅梵境，含正卡犁。揽七宝机，饮手仪机，处劫婆罗天所奉华经，以大众前空成一劫。是阿难言：此名何等？阿难大众具白佛言：此名为劫。伊是如来空牒华经。有成一劫，中问阿难：此名何等？阿难大众有白佛言：此亦名劫。如是论处，空牒华经，总成六劫，一劫成，一劫成，盖此手中所成之劫。试问阿难：此名何等？阿难大众一确如是。此地就佛，此名为劫。复告阿难：我初空经，你名为劫。此牒华经先十一条，第二、第三，分何你作名复名为劫？阿难白佛言：世尊。此宝贴花集集成经，随本一体，如我思维，如来一共得一劫名，欲百空成将名百劫，何况此经只有六劫？将不至七，亦不停五，分何如来只许初时、第二、第三不名为劫？复告阿难：此宝华经，你知此经原只一条，我略空时名为六劫。你心观察，经体实同。因劫有异，意义混合，初空觉成，名为第一。如是乃至第六觉生，我今欲将第六觉名成第一号。好也，世尊，六觉欲存，是第六名，将非第一。将我立生真奇绵变，如何能是六角乱名？佛言：如是六角不同，顺故本因，一经所造，令其杂乱，将不定成。即你六经亦确如是，毕竟当中生毕竟异。复告阿难：你必嫌此六劫不成，愿乐一成。复分何得？阿难言：此劫欲存，
是非风起，以中自生处格非彼，彼格非处。如来今日六种解除，格若不生，则无彼处。尚不明一六群何成？复言六界一妄，亦复如是。由你无始心性公乱，知见公法，法妄不实，如见法尘。如罗目睛，则有空花，以暂证明，无因乱起。一切世间山河大地，生死涅槃，皆即功劳颠倒花相。阿难言：此罗当觉，分何解除呢？如来以手将觉根偏执其座，问阿难言：如是解何？好也，世尊。宣复以手偏看右边，又问阿难：如是解何？好也，世尊。复告阿难：我今以手左右各看，竟不能言解。你实方便，分何解成？阿难白佛言：世尊，当以觉心解即分散。复告阿难：如是如是。欲欲度劫，当以觉心；欲欲度劫，当以觉心。阿难，我说佛法将因缘生，非此世间和合初相。如来发明，世出世法，知其本因，随所言出。如是乃至行三界外，一地之后，一地头数，现前种种双直且曲，故别鸟现解了缘由。是故阿难，随你心中选择六根，根觉欲除，人相自灭，自妄消亡，不尽何待？阿难，我今问你，此劫波罗金六觉现前，当时解用，得当知何？好也，世尊。十劫本于此地空生，今日当思此地理解。六角当体，甲不当时，即角解时，分何当知？复言六根解除，亦复如是。此根初解，生得人空，空性圆明，生法解脱，解脱法义，故空不生。是名菩萨从三摩地得无生忍。阿难，急诸大众，蒙佛开示，慧觉圆通，得无碍惑。一时合掌，顶礼相祝，礼白佛言：我等今日身心交连，快得无碍。虽复我知一律妄义，然犹未达圆通本经。世尊，我辈飘零，即劫过路，何心何虑？如佛天伦，如实年离。何有诸妙？欲复因此这会道成。所得必言，还动本我，即以微云，无有差别。唯独大悲，非我必然。成就如来最后开示，作是意义。我体道地，
退宗密基，寄佛明寿。念时世尊普告众中诸大菩萨及诸老真大阿罗汉，你等菩萨及阿罗汉，成我法中得成无学。我今问你，最初发心58界，虽为圆通，从何方便入三摩地？教定我比丘即从坐起，顶礼佛足。你白佛言：我在乐苑，及于家园，观见如来最初成道，以佛音声，无名四谛。佛问比丘：我初请解，如来应我名阿耨多妙音密圆，我以音声得阿罗汉。佛问圆通，如我所证，音声为上。优婆尼沙陀即从坐起，顶礼佛足。你白佛言：我亦观佛最初成道，观不正相，生大厌离，我自色性，以种不净白骨未尘，归于虚空，空色离无，成无学道。如来应我名尼沙陀，真实寂静，妙色密圆，我将色相得阿罗汉。佛问圆通，如我所证，色音为上。华严童子即从坐起，顶礼佛足。你白佛言：我闻如来教我谛观自有为上。我是佛，宴会称哉，见诸比丘烧沉水香，香气即然来入片中，香气即然来入片中。我观此气，非木非空，非烟非火，气无所着，来无所从。又是二消，法明无漏。如来应我得香烟号，真气肃灭，妙香密圆。我将香烟得阿罗汉。佛问圆通，如我所证，香严为上。药王药商离法王子，并在会中。我白梵天，即从坐起，顶礼佛足。你白佛言：我无世劫，为世良医，口中常处婆罗世界草木金石，名所还有108000，如是色地苦醋咸淡甘辛等味，并诸和合，自生变异，是冷是热，有毒无毒，色能遍知，常是如来了知味性，非空非有，非即身心，非离身心，分别味音，总是开悟。蒙佛如来应我坤格，药王药商离菩萨名。今于会中为法王子，因未觉明，为顶菩萨。佛问圆通，如我所证，味音为上。跋陀波罗并其通判16开示，即从坐起，顶礼佛足。你白佛言：我等生于为音王佛，闻法出家，以欲证时，
随力入息，何我水阴，既不洗尘，亦不洗体，中间安然，得无所有，宿食无望，乃至今时，将佛出家，令得无学，彼佛名我跋陀婆罗，妙处宣明，成佛主主。佛门圆通如我所证，触因为上。摩诃迦叶及紫金刚比丘尼等，即将坐起顶礼佛足，礼白佛言：我于自劫以此界中，有佛出世，名日月灯，我得亲近，闻法修学，佛灭道后，供养舍利，莲顶释明，以紫光金刀，佛形象，自你以来，世世生生，心常圆满，紫金刚具。此紫金刚比丘尼等，即我观修，同时发心，我观世间六尘变坏，为以空寂，修以灭尽，身心乃能度百千劫，犹如弹指，我以空法成阿罗汉。世尊说：我叨叨为罪，妙法开明。消灭诸漏，佛门圆通，如我所证，发音为上。阿那律陀即将坐起，顶礼佛足，礼白佛言：我初出家，常乐睡眠，如来学我为特生类。我闻佛学，地气。自责七日不明，失其相目。世尊是我乐见，照明金刚三昧。我不因眼，观见十方，精动念，如观中果。如来应我成阿罗汉，佛门圆通，如我所证，玄见顺缘，是为第一。就你班得家，即将坐起，顶礼佛足，礼白佛言：我却上持无道文性，最初得佛，闻法出家，忆持如来一句祈祷，以100日得情而后，得后以情，佛命我于。教我安居调出入息，我是观息，微细恭敬，生自疑灭，自行刹那，其心赫然，得大无碍，乃至老尽成阿罗汉。诸佛座下应成无学，佛门圆通，如我所证。凡是顺空，是为第一。交换菩提即将坐起，顶礼佛足，礼白佛言：我有口业，以过去劫勤人沙门，世世生生有无恶变。如来是我一味清净心地法门，我得灭心入三摩地。观味之地，非体非物，应念得超世间诸漏，类脱身心，外于世界，远离三有，如鸟出笼，离故消尘，发眼清净，成阿罗汉。如来亲引定无学道，
佛门圆通如我所证，幻美宣知，是为第一。必能开普车，即种坐起，顶礼佛足，你白佛言。我初发心，将佛入道，所闻如来说诸世间不可乐事，契实城中心思法门，不觉路中独持相足，机身痛痛，我念犹伫伫厝心痛。虽觉觉痛，觉清净心，无痛痛觉，我又思维。如是一心，仍有双觉，念念未久，身心复空。3-7日中，自老虚尽，成阿罗汉，得亲印记，发明无学。佛门圆通，如我所证，顺觉而身，是为第一。须菩提，即将坐起，顶礼佛足，你白佛言：我恐劫来，心得无碍，自欲受生如恒河沙。处在无胎，即知空寂。如是乃至十方成空，亦令众生证得空性。蒙如来法性觉真空，空性圆明得阿罗汉，顿入如来宝明空海，当佛知见，应成无学，解脱性空，我为无上。佛门圆通，如我所证，自上入非，非所非尽，宣法归无私为第一。舍利弗，即将坐起，顶礼佛足，你白佛言：我恐劫来，心见清净。如是受生，如恒河沙，世出世间种种变化，一见即通，迄无障碍。我于路中，逢家业婆兄弟相逐，宣说因缘，我心无济，将佛出家，见觉明圆，得大无畏，成阿罗汉。为佛种子，将佛口生，将法化生。佛门圆通，如我所证，心见发光，光觉知见，是为第一。普贤菩萨即将坐起，顶礼佛足，你白佛言：我以赞仪行沙如来为法王子，十方如来教其弟子，菩萨境界，修普贤行，将我立名世尊。我用心闻，分别众生所有知见。若于他方行沙界外，有一众生心中发明普贤行者，我于呢时正入崖墙，分身百千，皆至其处，将彼众亲，未得见我。我于其人暗中摩顶，拥护安慰，令其成就。佛门圆通，我说本因，心闻法明，分别自在，是为第一。孙陀罗难陀即将坐起，顶礼佛足，你白佛言：我初出家，将佛入道，随其戒律，以三摩地，心常善动，未歇无漏。世尊教我及具希罗，观片断背，我初地观，经3-7日，
见片中去，出入如烟，身心雷鸣，圆通世界，遍成虚静，犹如琉璃烟相渐消，片色成白，心开流尽，自出入色化为光明，照十方界，得阿罗汉。世尊见我当得菩提，佛门圆通，我以消失七九发明，名缘灭老，是为第一。呼罗那弥多罗尼主即将坐起顶礼佛足，你白佛言：我恐劫来辩才无碍，宣说可空深达心上。如是乃至行沙如来秘密法门，我以种种微妙开示，得无所谓。世尊知我有大辩才。以音声论教，我发扬；我以佛情助佛轮转，我以佛情助佛转轮，因师主好，成大阿罗汉。成阿罗汉，世尊应我说法无上，佛门圆通，我以法音降伏无怨，消灭诸老，是为第一。由菩提即将坐起，顶礼佛足。你白佛言：我亲随佛有请出家，清观如来6年，勤苦亲见如来降伏诸魔，借诸外道，解脱世间贪欲诸老，成佛教教。成佛教界，如是乃至3000为仪，80000弥世，成业业业，色界清净，身心即灭，成阿罗汉。我是如来种种功德，亲应我心，持戒修身，将推为上，佛门圆通。我以即心，心得自在；处地即心，心得通达。然后身心一切同利，是为第一。大目犍连即将坐起顶礼佛足，你白佛言：我初以路启示，方有优罗宾尼契亚那提三迦叶婆，宣说如来因缘深义。我顿发心，得大通达。如来会我家世独生，诸法自乐，我游十方，得无挂碍，心通法明，推为无上，成阿罗汉。能为世尊十方如来探我心力，圆明清净，自在无畏。佛门圆通，我以宣证，心光发现，如定如流，救成清盈，是为第一。乌粗色魔以如来前，合掌顶礼佛之相足。你白佛言：我常生忆久远劫情，成道贪欲，有佛出世，名曰空王，说道因缘，成名慧故。教我遍观北海四季，自冷暖气，心光来凝。化道用心成智慧火，将是诸佛皆呼召我，名为火头。我以火光三昧力故，成阿罗汉。心发大愿，诸佛成道，
我为历史钦服无怨，佛门圆通。我以地观信心还促，无碍流通。自老记消，声大保严，定无上格，是为第一。持地菩萨即将坐起，顶礼佛足。离白佛言：我念往昔普光如来出现于世，我为比丘常于一切药路顶口，天参地险易，又不如法，风顺车马，我该平田或做桥梁，或可沙土，如是辛苦，经无量佛出现于世，或有众生以还馈处，要人结物，我先为结，至其所指，放物即行，不处其德。彼舍护佛现在世时，世道其方，我为何人无问远近？为此一钱，或有车马，彼年力，我有心力，为其杀轮，拔其苦恼。时国大王因佛实在，我以逆时平地大佛。彼舍如来无顶为我，当平心地，即世界地一切界平。我即心开，见心微尘，以造世界所有微尘等无差别。微尘自性不相触摸，乃至道边亦无所触。我以法性，我无生忍。成阿罗汉，回心今日菩萨位中，文殊如来宣妙莲花佛智见地，我先证明离为上首，佛门圆通，我以地观身界二尘，等无差别。本如来藏，希望发展，电消智圆。成无上道，是为第一。月光当主即将坐起，顶礼佛足。离白佛言：我亦往昔行沙河劫，有佛出世，名为水天。教诸菩萨修习水观，入三摩地，观于心中。水性无多，初将剃脱，如是强尽定也精黑，大小便利，心中悬浮，水性一动，见水心中于世界外，浮沉往刹，诸向水海，等无差别。我以时初成此观，但见其水未得无心。当为比丘室中安禅，我有弟子窥通观色，唯见清水遍在室中，了无所见。当地无知，取一瓦力投于水内，结水作声，顾盼离去。我出定后，顿觉心痛，如舍利弗做危害鬼。我自思维，今我已得阿罗汉道，久离病源，混合今日何生心痛？将无体实。呢时当主即来我前，说如上师，我即告言。你见净水，可即开门，入此水中，除去瓦力，当主奉告。
后入定时，反复见水，瓦砾蜿蜒，开门拄出。我后出殿，心急如初，风无量佛，如是地狱山海，自在通往如来。方得妄心，以十方界，自向水海，成合真空，无理无别，无理无别。今以如来得当真名，有菩萨会，佛门圆通，我以水性。一味流通，得无生忍，圆满菩提，是为第一。琉璃光法王子，即将坐起，顶礼佛足，离白佛言：我亦往昔经行三劫，有佛出世，名无量声，开示菩萨本觉妙明。观处世界极众生心，该时妄言风力所转。我以念时观界安立，观世动时，观心动志，观心动念，自动无离，定无差别。我时觉了此君动性，来无所从，去无所至。十方微尘颠倒众生，同一希望，如是乃至3000大千一世界内，所有众生如一气中，诸百万类，秋秋乱鸣，于分寸中各发功劳，仿佛未记，得无生忍。念时心开，乃见东方不动佛国，为法王子，施十方佛，身心发光，动铁无碍，佛门圆通，我以观察，方力无异。我菩提心入三摩地，合十方佛团一妙心，是为第一。虚空中菩萨即将坐起，顶礼佛足，离白佛言：我以如来电光佛所，得无边身。念时手执四大宝珠，照明十方，微尘佛刹，化成虚空。又以自身现大愿境，内放十种微妙宝光。流贯十方尽虚空界，自动妄插来入境内，摄入我心，心动虚空，不相妨碍。心灵成立微尘国土，广行佛事，得大随顺，取大神力，由我地观，四大无异，梦想成灭。虚空无离，佛国本同，以同发明，得无生忍。佛门圆通，我以观察虚空无边，入三摩地，妙力圆明，是为第一。弥勒菩萨即将坐起，顶礼佛足，离白佛言：我亦往昔经未定劫。有佛出世，明日月定明，我将彼佛离得出家，心动誓明，好有作成。念时世尊教我修习唯心设定，入三摩地。历劫以来，以此三昧事行三佛，求生命心后灭无有。自灵顶佛出现以世，我乃得成无上妙缘，摄心三昧，乃至净空如来国土，净废有无，皆是我心变化所现。世尊，我了如是唯心设故，色性流出无量如来，今得受记，自报佛处，佛门圆通。我以地观十方为色，色心圆明，入缘成实，
远离与他急骗价值，得无承认，视为第一。大世字法王子以其当律52菩萨即将坐起顶礼佛足，而白佛言：我亦往昔恒河沙劫有佛出世，名无量光。12如来相继一劫，其最后佛名超日月光。彼佛教我念佛三昧，譬如有人一专为一，一人专忘。二是两人，若逢不逢，或见非见。二人相益，利益念深。如是乃至众生至生，同一形影，不相怪异。十方如来灵念众生，如妙益主，如主多世，随益何为？主若益妙，如妙益时，无主力生，不相违远。若众生益佛念佛，现前当来必定见佛。去佛不远，不假方便，自得心开。如念香林，心有香气，此即名月香光庄严。我本因地以念佛心，日无生忍。今于此界，念佛人归于净土，佛门圆通，我无选择。多谢六根，正念相继，得三摩地，视为第一。